那我们今天特地从宜兰来，一方面休息来，二方面是要来跟各位取经哈。因为从去年开始，台东联导会就不断出现在各大媒体、基督教报纸哈，然后做什么重大议题，你们的动作都是很快的哈。所以我们就想说，有这个机会，我们可以来跟各位一起来取经。你们平常的时候是怎么运作哈？那立伟传道他是希望用座谈会的方式哈，所以说就是我们有什么样的问题，那我们就可以用发问的方式。那我们今天就轻松一点哈，轻松一点。好，那我先问第一个问题哈，好，能不能请立伟传道跟我们分享一下 ？OK， 请台东联导会的同工跟我们分享一下，在这些年间你们的运作，你们一般的运作，像我们宜兰是宜兰的话是主席、副主席，然后书记，然后会计，对。那你们的整个组织架构大概会是什么样的架构？好，那哪一位要？主席，好。主席说了算。其实我们的组织架构很简单啊，就是主席、副主席，然后就是司库这样，会计啊，这三个。因为我们投票的时候，第一高票就是主席，第二高票就是副主席，第三高票就是会计啊，就是三个人。那平常我们当然我们说是研讨会，所以我们就是每个月一次的月例会，就是那在月例会当中，我们就参与的教会，我们都事先都提出一些代祷的事情，然后把它汇整。那到时候我们在祷告的时候，就是大家彼此代祷。第一个就是祷告，然后第二个就是事工报告，就是这个月，然后跨月，就是近期的一些整个施工的一些推动的情况，就是报告。那当然，研讨会也是一个平台，就是有一些机构，有一些福音机构会来这个聚会当中来报告。就是刚刚你说我们5月的时候，6月的时候刚过去的那个有关于那个圣经新出版的有一些推动，有圣者这等等这些事工，我想研讨会就是这个平台，就是让很多的事工可以透过研讨会然后出去可以在，我想因为都是互相帮助的嘛那然后再下来就是简单的午餐，那在午餐当中大家就彼此那当然有一些堂会会比较热情的，就是会准备比较丰富一点就可以可能是在安宴当中，我们就有更多的交通。那大概是我们每个月的月例会。那我们3个月会有一次的联合祷告会，就是3月、6月、9月、12月，就是3个月一次的，这是一个联合。那月例会是针对牧者来开会祷告。那联合祷告会的时候是开放众教会的弟兄姐妹一起来祷告。对，那有一些是临时性的，就是比如说有一些阶段性的需要的时候，甚至我们也曾推连续40天的早祷，就是在这个教会3天，那个教会3天，然后我们就会走祷，就是一方面也可以到那些教会，然后一起祷告。那总而言之，就是联祷会很重要，就是可以为这个城市更多的祷告。那联祷会除此之外，就是我们感谢神，我们也看到我亲爱的转化的同工我们就是在联祷会里头，我们有几个教会，我们也是像我们都是一起就是为了台湾的转化，然后我们就是每个礼拜二会轮流到，也是轮流，这个礼拜到他们教会，下个礼拜到他们教会，就特定的为这个城市的祭坛，然后为城市的转化那当然再快一步就是我们当然修一牧师是我们台东转化祷告的窗口所以我们每个月也都是随着修一牧师的带领就带我们到各个县市去祷告，大概是这样的一个祷告事工那我们也感谢神，就是
这个城市那个祷告的氛围就一直上来。那圣灵也很奇妙的带领，就是中华祈祷院的那个张汉郎牧师，在年前也圣灵感动他回到台东来，那开始推动祷告殿的这样的服事。从7月开始就在台东有点字，早上6点到晚上9点是开放的，就让随时要祷告都可以进去里面祷告。那这个是对台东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因为是一个当然一个城市的祷告氛围越浓，圣灵的工作会越强烈。所以我们感谢神。大概就是台东领导会的在祷告的事工大概是这样子。那 OK， 还有其他的我们可以很自由的对。好，谢谢。那不知道其他的同工还有什么问题想了解，或者说台东联长会的其他同工有什么要补充也可以。好，那我再继续报告好，那如果有什么，我们就当然我们同工都在这里，还有几位还在路上因为住的比较近的比较会迟到，住的远就不会。因为我们刚刚跟同工去接待我们神学院的老师朱简老师来了。哦，朱简是，所以就有点总是吃饭不能赶就。那我们很感谢神呢，就是说刚刚伯杰传道主席有提到说，好像最近好像论坛报的那个见报率挺高当然这个是跟这个城市的氛围很有关系那其实我们在分析就是说，为什么在这从年初到现在，去年底到现在，好像我个人也感觉真的是很不一样的一个氛围在酝酿在这个城市那我比较站在那个地方，然后看我比较觉得说，台东的那个转化祷告的确是一把推手，所以我们就其实也跟着这个神使用台东是有关的，因为台东是原住民比较密集的比较多的族群是比较多的。那我们都知道原住民是台湾的神特别一开始就是把他们带到这里来，所以他们可以称为是台湾的长子。那当然一定有什么命定在这些人中间。那台东比较特别就是原住民的族群有6、7个族群那我想就是有这份的恩膏那我也觉得原住民的同工就是只要喊打就冲的这种，没有想太多了不用计划太多了就是我们知道说那个家庭议题那个是不合神心意的，是不圣洁的大家就一呼百诺就喊着冲了所以我们就没有太多的思考说要用什么策略什么，我们就上路了再说那就是所以呢，就去年的1027到1130就是到了316，今年的316一连串的这个家庭议题的这个的奔跑，的确我觉得就是在祷告里面的那种连接是很重要的。那也很感谢神，就是特别是4月的时候，对台中来讲是一个，对我来讲是几乎我看新势力，我几乎要绕跑，因为实在是我没有想到从4月初到4月底是满满的整个月就是从赵永基牧师来，爱在4月天来，复活节，然后哀号然后都是整个4月挤得满满的。那其实我看见就是，其实神就祝福我想只要我们在城市里面有一群人，我们一起祷告，我想祷告吸引圣灵，那圣灵就会推出这个城市做他要做的工作。所以从4月的，因为我们发觉说，像朝阳基牧师怎么会到台东来呢？这是我们没有办法想象的，就是因为当然之前有一些困难，但是就说诸如此类就看见那个脉络，神在带领我们。那不过我们发觉就是说，我们很宝贝的就是我们在同工联祷会里面那
老实说哈，做主席很辛苦，但是做主席也不辛苦哈。辛苦是因为哈，心里有一个觉得有一个事工嘛，然后你要去注意它的进行啊。但是不辛苦是因为我们有很好的同工啊，我们同工是很同心的，就是我们大概就摸到了在这个城市当中的牧者同工的特质啊。那也就是说如果这是一个祷告型的一个聚会，那我们就委托这个同工就发包了，就交给他，然后他就来召集然后布道型的，在我们当中有那种布道战将那种听到布道就会跳出来那一种就交给他这样子，然后他就招聚我们大家，所以我说主席就自己吹请玉清做什么我觉得这个城市有这个氛围就是虽然我们当然就是说交给某一位同工，但是当然我们也会一起来配合这个同工，所以我为什么说只有主席、副主席，然后会计，那其他的就是说一些临时性的任务一个聚会进来了，那通常就是谁是始作俑者如果是他介绍爱好进来的因为他有心介绍进来的，那大概爱好就是请你来处理所以呢他们也不太敢乱推荐因为他们知道他们推荐就是他们要负责任大概我的做法是这样如果说黄传道有一个什么很好，那就是你那当然我觉得因为他会这样邀请，会推荐进来，是我想他有一个某种程度对这个的渴慕当然他来推是更合适当然大家也是配合他所以大概我们这个城市就有这个氛围，所以就不至于说通通绕在主席的身上因为是说我们也是都还在牧会了是说也没有什么，不过就是说你变成就是要观前顾后了就是大概每一场的筹备会你都要掌握它的进度等等这些大概是这个城市其实因为我是这次是第2任就是第2任是他们把我推到鳄鱼潭的我知道拼命游上来的那一个人不过有我也感谢神了，就是起码他们把我推下去，还在岸边喊加油所以我就还没有退却我还是怎么戏快一些，但是还没有死就是了感谢主大概这个我觉得我很感动就是说这个城市量给这个城市的同工是非常用心的我觉得就是说如果在祷告的氛围上能够建立到某种程度，我们不敢说真的，因为的确还是有一些落差，但是就是起码我们不断的在祷告的氛围上提升同样的这个城市的整个的联合性的施工国度性的施工也会随着提升，所以我是最怕一件事情就是祷告不到位，所以有些时候很多施工就不太推的会甜不太所以我想同工联祷会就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我想对每一个城市大概都是这样子。那另外就是说感谢神，就是我慢慢发觉一件事情，就是神也在做一些奇妙的事情，就是区域性的一个联合，包括我们跟高雄、跟屏东、跟花莲，感谢主这次竟然我们这次跟宜兰我们可以一起真的是所以呢，我们慢慢的我们也获得，比如说高雄母商基金会当然是高雄的父老那他也非常关心台东，那所以呢就有很多的事工会来关心我们甚至给我们一些资源。没有。工作路过这边，就是他们录了
福利船长是谢谢。辣椒虽然很小，但是很辣哈，对这个后坐力很强。那我们的楼宇成楼主任就是当我们都很多人认识他，就是1919福音协进会救助协会在台中成立办事处，楼主任就来到我们中间，也是刮风灾以后楼姐非常的祝福台东。刚刚还有一个保镖到哪里去了？在后面这是楼姐的保镖俊宇，我们教会的弟兄感谢主那我继续再谈，就是说感谢主，就是那个联合的那个氛围，神也在带领。所以郑伯仁牧师在几次的我们的祈祷早餐会，包括张基牧师的特会当中，他不断的来关心我们，然后也问我们说你们联祷会的运作有什么样的需要？经费是怎么运用的？那我们一报告了，他们就立刻每个月汇一些钱进来，所以我们感谢神，所以我们就在这1-2年当中，我们就发觉我们的财务状况就很稳定，然后不会捉襟见肘，然后就绰绰有余感谢主，甚至我们可以在资源在更南线可以更，因为台中太大了往南的方向，台湾组的部分我们也可以支持他们一些就是这样的帮助。那另外就是我们整个台东的那个氛围开始在改变。原来我们大概研讨会，我们主要的运作还是比较在市区市郊一点因为南北很长南北几乎200公里所以老实说，要请他们，我们说南线现在所谓南线的复兴团队南线复兴祷告团队那的确没有办法要求他们说每个月都来跟我们参加月例会。那因此他们那边又成立了一个也是一个研讨会南线的部分，但是我们却跟他们非常密切这些我们开始也是一个很好的连接。那我不晓得宜兰的运作的情况台东原来跟长老会的部分感谢神你们的主席是长老会的所以就真的很有福气台东的氛围就是因为台东有一个东部宣教联盟东盟所以他们有他们的盟主所以呢跟长老会那个过程有一些不是那么，因为他们只独立运作所以不是那么密切。但是感谢神，在这1年多我们就透过刚刚讲的1027、1130，然后圣诞节，然后等等甚至我们在之前就是那个会选、反会选等那些议题，我们就跟长老会就是开始有一些互动，所以我就感觉到就是说，跟长老会跟外县市跟整体慢慢都有这一个凝聚我想这样这一定是圣灵的工作因为接力保守圣灵所赐合而为一的心，合而为一一定是圣灵的触动那这个圣灵的触动，关乎就是这个城市有一群人为这样的合一祷告合一的祭坛，所以种种这些，所以就看见那个氛围就慢慢的酝酿就会看见那个合一的路径，好像好像那个支流一直加进来，然后慢慢形成一个还没有到完全的那个主流那么明显，但是起码那个方向一直在酝酿当中所以感谢神。大概台东的目前的这个氛围大概是这样子，但是就是说要成长的空间还很大因为台东我们最难的就是还是阿美族的那个部分，就是海岸线从台东到长滨、彰原大概要95公里的这样的距离那这条线我们还需要再突破就是说我们已经有几个牧者，但是还是真的还要加强那纵谷线这个部分这个地方是很重要的，关山也是很重要的，那我们也开始在连结都在连结
还有一个很特别，就是我不晓得。